腾讯体育8月13日讯，据美职邮报和伦敦体晚报联合消息，在阿森纳首战主场领导负于曼城后，主帅埃梅里坚持认为切赫还是球队的一号门将，莱诺则需要时间继续等待。而对于球迷关于埃梅里的下课声音，切赫也站出来表达需要给埃梅里更多的耐心。由于切赫年事已高，夏季阿森纳从勒沃库森签入了莱诺，花费2200万英镑，原本以为是本赛季的主力门将，但埃梅里还是选择了切赫首发。而在对曼城的整场比赛中，切赫的发挥还是比较稳健，两个丢球与切赫关系不大。此外还拒绝了埃奎罗的一次单刀球，避免了被卫冕冠军更大的羞辱。可是赛后对切赫有许多质疑声音，英媒体甚至开始为莱诺鸣不平，认为埃梅里从后场发动进攻的战术，莱诺的脚下技术应该比切赫更好。对此埃梅里还是站在了切赫这一边，切赫表现得非常好，保护了防线，而且经验丰富，莱诺在季前赛也有着不错的发挥，不过他还是要继续等待。埃梅里的表态被英媒体解读为切赫将继续担纲主力，而莱诺依然是替补角色。此外埃森纳还有一位门将哥伦比亚国脚奥斯皮纳，据悉目前正在寻求转会，正在与土超豪门贝西克塔斯进行商谈转会事宜。埃梅里青睐切赫还有一层原因是切赫的领袖精神，在本赛季阿森纳宣布的队长人选中，切赫在埃梅里心目中占据第二位，第一位科斯切尔尼目前还在养伤。而主场失利后，埃梅里也听到了来自枪迷的下课声音，对此切赫呼吁人们应该给予埃梅里耐心。我想说的是，球迷应该懂得一个新的教练用一种新的方式来带领球队，这需要时间，我们需要调整，但是我们在正确道路上。这场比赛我想比在社区盾杯战切尔西对阵曼城的压力更大，但是面对压力我们就是要一往无前。我看到了当我们压迫曼城的时候，他们也犯了一些错误，因此那是积极的一面，接下来我们需要改进和提升，切赫说道。而谈到和莱诺的竞争时，切赫回答每个球员都力争首发，守门员也是如此，我会努力保持我的位置。笑气 CN 免责声明，本文来自腾讯新闻客户端自媒体，不代表腾讯网的观点和立场。